你们那么多人，哎，唱一段就好了吗？嗯，该唱的还是啥？学张学友唱歌，还是唱张学友的歌？唱张学友的歌吧。嗯，好。你们全当成是呵呵吧？不是，因为我先喝铁了，是不是？你脸红嘞。因为突然那么多人，就那么那样的。先假装。哎，等一下，来，等一下，一二三，耶！如果这就是爱，再转身就该勇敢留下来，就算受伤，就算流泪，都是生命里温柔灌溉。哦，爱在回忆里总是那么明白，困惑的心，流过的泪，还有数不尽黑夜等待。如果这就是爱，如果爱，对，他不好意思，对啊，太好了。好，不支持，怎么？啊，会吗？还要去上面支持你啊！我写在我微博上告诉你，好，艾特我啊！艾特你，艾特我。